Gotta go. 这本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少女，忽然一声枪响打破了平静。这个枪手枪法极准，只开了三枪，枪枪爆头，打死了两名路人和一名安保。联邦调查局的萨博班很快抵达了现场。联邦探员贝拉和丹尼尔负责此案的侦查。一切发生的太突然，现场都没有人看到枪手。丹尼尔根据子弹的弹孔角度轨迹，很快确定了枪手开枪的位置。两人马上来到对面楼顶，如此遥远的距离还能枪枪爆头，那只能说明这个人是个非常专业的狙击手。 FBI 总部调查了遇害三人的背景，发现这三人之间毫无联系，这让大家很疑惑枪手的动机是什么。但是还没来得及展开调查，这名神秘枪手又做下了骇人听闻的惨案。他枪杀了商业区的三人后，又直接来到了居民区，十发子弹打死了九名普通民众。这更加可以确定这个枪手就是个疯子，根本没有明确目标，随即找到目标便肆意作案。这次枪击案有一名幸存者，一个下班的警卫听到枪声反应迅速，躲过了致命的爆头，但是左臂仍然被子弹打中。可惜的是当时只顾着逃命，警卫也没看到枪手的身形样貌。万幸的是这里是居民区，人口比较密集，有几个人看到了枪击案结束后有一辆黑色越野车逃离了现场。根据居民区的现场监控，丹尼尔发现了不对劲，被击毙的人在短短几秒同时倒地，更有两个是同时中弹，这只能说明必定有两个枪手同时开枪射击。很快巡警就有了消息，根据 FBI 发出的黑色越野车搜查令，有一名巡警在超市门口发现了可疑车辆。根据警车行车执法仪显示，巡警正准备上前问话的时候，驾驶位的枪手已经开枪，突然射击打死了巡警，随后开车逃离了这里。但是枪手的同伴一个少年却来不及上车被丢了下来，现在不知道跑去了哪里。案发现场已经被警方和行动队封锁，加上卫星监控画面的追踪，少年根本跑不了多远。很快被 FBI 确定了藏匿的位置，丹尼尔和贝拉马上打了过去。根据无人机的热成像，这个少年躲在了一个房车内，行动队马上将房车包围，随后扔进了一枚闪光弹。少年无法忍受枪人的浓烟，只能高举双手下车被捕。这个少年是个流浪汉，跟随父亲从索马里偷渡到这里，但是父亲被移民局抓住遣送回国，少年一直在大街上流浪没被发现。经过一番审问，少年交代跟他在一起的枪手叫做科尔，科尔是个好人，看他可怜就经常给他食物，还教会他射击技术。经过贝拉的不断劝说，少年终于交代了科尔现在的位置。科尔曾经是突击队狙击手，荣获过两枚英勇勋章，但是退役后诸多不顺，包括最爱的女人生病去世，导致了他逐渐崩溃，这才产生了疯狂报复社会的念头。联邦调查局如临大敌，开着黑色贝蒂装甲警车来到了科尔藏身的位置。这是一所教堂，根据无人机拍下的画面，科尔藏身在最高的塔楼之上，这里居高临下，易守难攻，很容易造成无辜路人的伤亡。 FBI 行动队的狙击手已经就位，如果科尔不投降，那么他一露头便能开枪击毙。贝拉开始按照流程对科尔进行了一番喊话劝降，但是科尔情绪已经崩溃，更何况手上还有数十条人命，他已经不准备再活下去，临死前还准备拉几个人垫背。眼见科尔已经探出了头，狙击手也有了射击视线，这种情况下贝拉只能下达开枪命令。随着一声枪响，结束了这起骇人听闻的无差别狙击谋杀案。两个蒙面大汉一言不发出现在一间报社的楼下，此时正值下午茶时间，报社员工有不少人在楼下休息。枪击事件造成报社员工四人死亡，虽然现场很多目击者，但是都在拼命逃命，并且枪手都戴了面罩，所以提供不了有价值的线索。好在这附近摄像头很多， FBI 很快发现了枪手来时乘坐的车辆，但是车主早已报失，很显然这是枪手偷来的车辆。经过监控画面，驾驶室清晰看到一张男人的脸庞，这让探员丹尼尔百感交集，因为这个男人是他最信任的线人伊恩。丹尼尔马上给伊恩打去电话，想搞清楚到底怎么回事，但是对方手机已经关机。他马上和贝拉探员一起来到了伊恩的家里，家里已经空无一人，只有墙上贴了很多照片，看样子伊恩是在调查什么事情。总部马上把照片放入信息库比对，又根据枪手的身高体型纹身等等，基本可以确定就是墙上照片之人发动的袭击案。这两人都是白人至上的疯狂支持者。 FBI 行动队马上出发，经过一番激战，一名枪手被当场击毙，另两个从后门逃了出去，但是这里也已经被联邦探员包围。击毙了另外一个枪手后，还有一人在逃，丹尼尔认为他就是自己的线人伊恩，让大家不要开枪，他一定要把他活捉问清状况。
结果这个人并不是伊恩。经过一番审问，那家报社一直刊登文章替黑人发声，惹到了这两个白人至上主义的枪手，这才发起了这次袭击屠杀。这个男人只是两个枪手的朋友，今天只是去串门。至于伊恩去哪里了，男人也并不知情。这件事让丹尼尔非常痛心。伊恩曾经是个少年犯，在丹尼尔的帮助扶持之下已经改邪归正，还经常深入险境替丹尼尔卧底打探线索。本来丹尼尔已经委托朋友给伊恩找了一份非常好的工作，实在想不通伊恩怎么又跟这群罪犯混到了一起。丹尼尔和贝拉找到了他的父亲，马上让老父亲拨通了视频。伊恩的精神已经非常的慌乱，表示自己偶然得知枪手有犯罪计划，于是故意接近打入他们内部，哪知道枪手行动这么迅速。伊恩知道自己帮枪手开车一定属于同犯，这才关机逃跑。丹尼尔让他不要再乱跑。丹尼尔和贝拉来到了见面地点，但是伊恩情绪已经紧张到了极点，见到丹尼尔的那一刻犹如惊弓之鸟一般改变主意转身跑来。丹尼尔的同事们也锁定了伊恩的位置，大家把他围堵在一间咖啡厅外。伊恩见无路可逃，顺手拽起了户外的路人，挟持着他进入了咖啡厅。现在已经变成了劫持案，行动队开始出动，在咖啡厅周围设下埋伏。虽然丹尼尔替伊恩解释了原委，但是都已经关系不大，现在必须当作挟持案来处理。联邦调查局总部发现了一条线索，其中一人的手机有一条短信，短信内容是赞扬枪手的报社袭击行为。这群白人至上的组织正在密谋第二次袭击，行动队准备就绪。现场指挥正准备下令击毙的时候，丹尼尔冲了过来。白人至上组织即将发起第二次袭击，现在伊恩是唯一知道这个组织情报的人，狙击手只能停止了行动。丹尼尔给伊恩打去电话，尽管丹尼尔一再表示会帮助他，但是伊恩依然认为自己会被牵连牢底坐穿。于是丹尼尔问他有没有第二次袭击的情报，伊恩并不知情，但是听两个枪手聊天的时候，枪手总是提到一个叫做威廉姆斯的名字。指挥中心马上搜索这个名字，虽然整个纽约重名者众多，但是有个家伙罪行累累，嫌疑最大，并且现在还是在保释期。行动队马上冲到了威廉姆斯的家里，嫌疑人已经不在这里。经过各个房间仔细的搜索，终于在地下室发现了一堆炸药，这让大家很吃惊，不知道威廉姆斯想要做什么。 FBI 总部马上侵入了他的手机，发现他正在使用导航。联邦调查局确定了他的目的地，这里是一群替黑人和其他种族发声的公益性组织的大本营。联邦探员果然在公益组织楼下发现了他的车，大家马上开始分头寻找。探员蒂芙尼发现了一个可疑男子，一再让同事确认背包内是否是炸药，得到了肯定答复后，蒂芙尼让威廉姆斯站住，但是他不为所动，于是蒂芙尼连开几枪，当场击毙了威廉姆斯。经过爆破专家的确定，背包内的确是炸药，解除了一次恐怖炸弹袭击。得知危机已经解除，丹尼尔决定和伊恩面对面谈一谈。他认识伊恩多年，也知道现在只是害怕导致了他的过激行为。为了让情绪激动的伊恩相信自己会帮他，丹尼尔给他展示了手机短信。果然在几天前，丹尼尔的朋友已经给伊恩找到了一个非常好的工作，这让一直不受关心的伊恩非常激动，一瞬间破防，体会到了被人真正关心的感觉，于是放下了枪，让人质离开了咖啡馆。现在丹尼尔得想办法让法官从轻发落伊恩了。一伙手持 SR 旋风突击步枪的匪徒头戴恐怖面罩，干掉了这个男人的三个保镖，随后将男人戴上头套绑架带走。很快 FBI 探员贝拉和丹尼尔赶到现场，被绑架的男人是个军方保护的化学专家，他的专业是研究神经毒气领域。由于摄像头已经被匪徒提前破坏，暂时搞不清这起绑架案的目的。见证科根据现场遗留的弹壳做了弹道分析，匪徒使用的是 SR 旋风突击步枪，内置消音器。根据线人的情报，这种突击步枪来自莫斯科，整个纽约只有两个军火贩子有货，其中一个已经被排除了嫌疑，那么探员们就将目标锁定了剩下的这个军火商。于是在线人的引荐之下，探员贝拉伪装成买家，见到了独自在郊外练习打靶的军火商。经过一番你来我往的试探，军火商放下了警惕，带着贝拉来到一部厢式货车前，打开后车门一看，里面有各式各样的枪支武器，包括匪徒使用的同款 SR 旋风突击步枪。这下证据确凿了，埋伏的丹尼尔探员出现，将军火商抓了回去。军火商的这条罪名加起来得判100多年，联邦调查局和他达成协议，只要供出近期购买突击步枪的买家，就只起诉他贩卖枪支这一条。这个交易当然没有人抵挡得住。很快军火商交代，他从来不问买家姓名，但是为了安全起见，每次交易的地点他都安装了监控。 FBI 终于得到了匪徒的信息，这是一家四兄弟，包括父亲在内都是极端主义者，声称自己享有独立人权，不受任何国家的法律约束。结果父亲由于严重伤害罪被捕入狱，剩下的四兄弟还是不老实，不知道这次绑架化学专家的目的是什么。这一家几口虽然个个不正常，但是还有一个小妹是正常的，并且不堪忍受家族氛围搬出来住。丹尼尔和贝拉找到了他，正准备咨询
询一些他兄长们的信息时，丹尼尔隐隐约约听到了屋内有动静，急忙冲了进去，果然有个男人从后门逃走，丹尼尔在后紧追不舍，终于将他扑倒在地。这是四兄弟的其中之一，满嘴的宣誓主权让两个探员都无法理解，但是这个男人已经完全无法沟通，不管怎么审问都不交代剩下三兄弟的下落。于是贝拉准备从小妹身上下手，小妹也不想跟哥哥们掺和在一起，但是毕竟是自己亲哥哥，经过一番晓之以情动之以理，小妹终于交代她的四个哥哥带着追随者在森林里有一个秘密据点，联邦调查局马上出动行动队，大家全副武装在山下设立了指挥所，开始上山抓捕剩下的三兄弟。正在行动队悄悄靠近的时候，热成像显示木屋内已经冲出来五个人，指挥官知道屋内人已经发现了他们，急忙让行动队戒备，但是话音还未落，对方已经提前开枪打倒了行动队的队长。一时间枪声大作，双方展开了激烈的交战，贝拉留下来照顾受伤的队长，但是已经有两个男人摸了过来，贝拉急忙开枪打伤了男人的大腿，对方的帮手已经赶了过来，正在千钧一发之际，丹尼尔及时带人赶到，打跑了两个男人。行动队已经击毙了兄弟之一和他们的几个追随者，贝拉来到了木屋前准备喊话让剩下的两兄弟投降，但是屋内之人丝毫不为所动，甚至拿出两个孩子作为挡箭牌，这父亲做的也是没谁了。屋内喊话之人宣称要拿天使之血来祭奠自己的灵魂，随即孩子发出了惊叫声，指挥官马上下达强攻指令，行动队冲进了屋内，逮捕了剩下的匪徒和他们的追随者，救出了两个孩子。经过一番搜索，发现了被绑架的化学家，但是四兄弟的老大却不在这里。化学家表示，自己被绑架后，被四兄弟胁迫制作了一个神经毒气武器。四兄弟的老大一个小时前已经带着武器去了法院。FBI 反应过来，今天是他们父亲受审开庭的日子，看来老大要对法院发起毒气袭击。贝拉和丹尼尔急忙赶到法院，这里面已经一片混乱。老大果然拿着神经毒气在这里，声称要释放毒气，来反抗剥夺他们独立人权的美国政府。虽然老大的情绪很激动，但是在真正决定同归于尽赴死的关头，人类还是很难有这个勇气。经过丹尼尔和贝拉不断的劝说，老大最终还是怂，放下了神经毒气，终于消除了这次毒气袭击危机。联邦调查局的总部大厅，走进一个被绑上倒计时炸弹的女人，她是 FBI 资深探员杰西，此刻却成为大毒枭胁迫联调局谈判的筹码，敢和 FBI 正面叫板的幕后黑手就是刚刚被抓捕的南美洲最大的毒枭瓦格雷斯。就在昨天夜里，一名巡警拦下一辆左尾灯不亮的车，却无意中发现车中之人正是 FBI 的头号通缉犯大毒枭瓦格雷斯。联邦调查局很快赶到现场，但是由于是深夜，街头已经没什么人，查不到什么有价值线索，巡警不幸遇难，好在他的执法仪记录了整个过程，执法仪拍下的影像让探员们无比震惊，这个大毒枭罪行累累却又智商极高，杀害无数警员和联邦探员，但是心思缜密，深谋远虑，从未留下一丝丝的贩毒和谋杀证据。瓦格雷斯怎么会深夜出现在纽约街头？现在想不了那么多，根据沿街监控，瓦格雷斯的车子最终停在一处偏僻的仓库， FBI 行动队马上出发，将这座仓库重重包围。随着指挥中心下令，行动队开始悄悄进入了仓库，经过一番寻找，瓦格雷斯果然在仓库内，击毙了他的司机后，将瓦格雷斯顺利逮捕。如此顺利让指挥官都不敢相信，经过探员贝拉一再确认，此人的确是南美洲最大的毒枭瓦格雷斯。于是行动队先派出一小队将瓦格雷斯送回 FBI 总部，剩下的队员继续搜查，发现了至少两吨的白面，看来瓦格雷斯冒险来到纽约就为了确保这次数量巨大的交易万无一失，但是不可能只有瓦格雷斯和司机两人来到这里，一定还有其他的毒贩。大家正在寻找的时候，贝拉眼疾手快发现了毒贩们设下的炸弹陷阱，现在大家只能先撤出去，等待爆破专家清理现场再说。另一队行动队不知道里面有陷阱，没有听到贝拉的警告，一名队员已经准备打开一扇小门，随着一阵巨大的爆炸，盛放白面的仓库被炸成了灰烬。 FBI 正副主管马上对瓦格雷斯进行审问，虽然都知道他是南美洲最大的毒枭，但是至今 FBI 都没有一丝的证据，只剩下杀害巡警这一条执法仪影像证据，但是巡警也是司机开的枪。瓦格雷斯非常的淡定自信，转眼已经天亮，杰西探员却神色紧张地走进了大厅，刚刚下车便被人用枪挟持，必须半小时内释放瓦格雷斯，否则就会炸掉 FBI 总部，一旦杰西离开大门，对方便会按下按钮提前引爆。拆弹专家办公室就在楼上，马上分析杰西身上的炸弹，很可惜的是这个装置一旦启动就无法停止，只要有人试图拆除就一定会爆炸，只有计时器上的键盘输入解除指令才能停止，现在毫无办法，必须获得解除指令才能救杰西。正副主管马上找到瓦格雷斯，试图让他交出指令，但是瓦格雷斯让他们别白费力气，就算这次被他们拆除了炸弹，自己几十年被各国政府追捕，后备计划还有无数条。瓦格雷斯声称自己混迹江湖这么多年，一直遵守一诺千金的原则，
只要放自己出去，一定确保可以告诉他们密码。这真让两位主管没有了主意。杰西情绪平复了一些，他才想起来自己被戴上头套的一瞬间，看到那辆车是黑色 SUV。 指挥官马上让外面的探员行动，这种引爆遥控器必须近距离操作，只有在400米内才能遥控引爆。现在探员们只要在大楼400米内寻找一部黑色 SUV 就可以了。果然蒂芙尼探员在 FBI 总部对面的大厦车库发现了这辆车，里面还有杰西的工作牌，车子是找对了，但是对方并不在里面。指挥部马上调出车库监控，但是一直并没有人走出车库，这只能说明手持遥控器的人从车库电梯进入了那座大厦。大家马上查看对面大厦的每一扇窗户，果然发现一个男人一直紧张地盯着 FBI 大门，并且一直在打电话。探员们马上赶到了他的位置，蒂芙尼装作问路搭话，随后大家一拥而上将这个男人逮捕。但是这个男人并不是毒贩，他的家人被毒贩威胁，遥控器也不在自己手里。贝拉探员马上拿着他的手机来到了广场上，这里距离总部350米是遥控器有效范围。贝拉拨通了男人刚刚联系的号码，果然一个女人的电话响起，看到探员到来马上起身一路狂奔，并且准备掏出遥控器引爆，最终被贝拉扑倒在地。但是这个按钮只有引爆按钮，并没有解除按钮。这个女人也是被毒贩逼迫前来执行引爆任务。探员们得不到任何有用信息，时间只剩下10分钟。虽然没有了监视，可以拉着杰西去往偏僻的地点引爆，但是杰西也必死无疑。主管不愿意放弃自己的探员，于是他们只能放走了瓦格雷斯，反正现在也没有证据指控他。瓦格雷斯表示，只要自己出去并且 FBI 不追踪，他会将解除指令发到主管手机上。于是就这样，瓦格雷斯大摇大摆地走出了 FBI 总部大厅，这让大家毫无办法。瓦格雷斯离开以后，大家都不敢追踪，因为以瓦格雷斯的观察力一定会发现。主管紧张地等待信息，大楼内人员已经疏散。果然还有1分钟的时候，瓦格雷斯信守承诺发来了解除码，主管及时在键盘输入，停止了倒计时，解除了炸弹。就这样，与瓦格雷斯的第一次交锋，联邦调查局完全处于被动，全程被牵着鼻子走，这让 FBI 非常的不甘心。这个操碎心的老父亲正在因为未成年女儿的大胆装扮焦头烂额，这时外面传来奇怪的异响，打断了父女的争吵。老父亲刚刚出门查看情况，一个浑身鲜血的少女突然扑了过来。警员根据受伤少女供述，很快找到了森林深处的一大片埋尸点。眼前密密麻麻的土堆让警员都触目惊心，这么大的连环杀人案， FBI 很快接手了案件调查。这里19个坑，18具尸体，死亡时间跨度很大，有的只剩下了白骨。也许这么多年凶手作案都没有被发现，导致他开始麻痹大意。昨晚应该是他谋杀的19个女孩，凶手都没有检查他是否死亡就草草掩埋，这才让这个少女幸免于难。这起案件很快轰动全国，法医对几具还没腐烂的尸体进行尸检，发现了一个共同点，这些女孩全都做过隆胸手术，而且使用的填充材料全是上世纪90年代的技术了，现在早已经不用了。受伤的女孩经过抢救苏醒了过来，女孩来自乌克兰，这些死亡的女孩也绝大部分来自那里。经过高薪诱惑的中介公司介绍，本以为可以来到纽约发财，结果全被黑中介骗入了魔窟，每天被关在暗无天日的地下室接客，一旦身体出了问题就被几个大汉拖走，再也没回来。女孩并不知道关押自己的地点在哪里，地下室里面现在至少还有10几个女孩。贝拉咨询她隆胸手术的事情，女孩见过那个医生，是个50多岁的乌克兰男人，经常去地下室给女孩做手术。 FBI 指挥中心马上调出在纽约有行医执照的乌克兰人信息，虽然人数不少，但是符合女孩描述的只有一个。贝拉和丹尼尔马上来到这个医生的办公室楼下，但是都还没来得及上楼，这个老医生已经被人扔下了楼。看起来凶手在新闻中看到了有女孩没死逃了出去，怕查到自己开始清理所有跟自己有关的线索。丹尼尔让保安停止电梯，然后两人分开从前后楼梯爬上楼。贝拉刚好与一个男人碰上，经过一番搏斗，贝拉也不是他的对手，差点被男人掐死。好在丹尼尔听到动静赶了过来，男人只能罢手仓皇而逃。等到丹尼尔追到楼下的时候，男人已经开着车子离开了这里。虽然没有抓到男人，但是他和贝拉打斗的时候，男人沾着贝拉鲜血的手掌碰到了墙壁。 FBI 终于提取到了完整的指纹，他是本地人，绰号毒蛇，有过几次前科。毒蛇的堂弟绰号蜘蛛，正是从事乌克兰劳务职业介绍所工作。这下线索都对上了，行动队马上出发，来到了这两人名下的房产。只不过两人已经被打草惊蛇，早已经不再回到这里。屋里搜到了各个被害女孩的物品，看来这两堂兄弟还有收集被自己杀害之人的物品做纪念的癖好，心里真是极度的变态。此处房产的阳台正对着远处掩埋受害者尸体的森林，每天都可以欣赏自己的杰作，这是一种什么样的怪癖心理。虽然两兄弟不知道带着女孩藏到了哪里，但是 FBI 已经查到了他们招揽生意的网站，于是决定采用钓鱼执法，由看起来就不太正经的指挥官扮演嫖客，在网上下单。果然有人开车送来了3个乌克兰女孩。就在指挥官和女孩故意闲聊拖延时间的时候，埋伏在车内的贝拉和丹尼尔开始行动，抓捕了开车送女孩的司机，正是袭击贝拉的男人毒蛇。贝拉开始审问毒蛇，
对于这种以虐杀女孩取乐的心理变态，贝拉便用自己女人的身份对她进行羞辱，果然激得毒蛇怒不可遏，无意中暴露了大本营的地址，于是行动队马上出发，悄悄包围了这个魔窟。击毙了所有的反抗歹徒后，救出了被他们囚禁的女孩，捣毁了这个跨国贩卖人口的组织。联邦调查局行动队包围了嫌疑人的藏身仓库，然后在门上装上了炸药。这次行动队的目标是抓捕几名抢劫银行的劫匪。就在几个小时前，四名头戴头套举着冲锋枪的匪徒冲进了一家信托银行，控制了里面所有的工作人员和顾客后，一名匪徒问银行经理要来了保险库的钥匙。他们的目标非常明确，径直走向了私人储物保险库，随后掏出一瓶油漆将保险库的摄像头喷漆掩盖住。 FBI 探员很快赶到了现场。令大家感觉奇怪的是，这伙匪徒并没有拿走一分钱，看样子就是冲着保险库去的。但是由于摄像头被喷黑，保险库有那么多的保险箱，而且劫匪一定有某个保险箱的钥匙，拿走东西后又立马锁上，所以没有人知道他们拿走了什么东西。现场遗留的弹壳上面提取了一枚清晰的指纹，来自一名退伍军人。 FBI 马上将他传唤过来。原来这名退伍军人生活窘迫，不得已出售自己持有的枪支弹药补贴家用，好在他担心卖出去这些东西会给自己带来麻烦，每次交易都在仓库里的摄像头下进行。指挥中心终于获得了劫匪的信息，于是 FBI 行动队开始出发，悄悄包围了劫匪的仓库。炸开了仓库大门后，与里面的三名匪徒展开了激战，击毙了两名匪徒后，剩下的最后一个光头倒也识时务，马上放下武器，高举双手投降。根据光头交代，他们受雇于一个叫亚当的男人，也是四名劫匪中的老大。光头只知道亚当有保险箱的钥匙，然后大家一起去信托银行取一样东西。虽然他知道保险箱的号码，但是是亚当进去拿东西的，具体拿走什么光头也不知道。而且任务已经完成，亚当给他们付了报酬以后，三个小时前已经离开了这里。保险库一直有探员在看守，按照光头供出的保险箱号码，马上打开了亚当打开的那个保险箱，这里面现金丝毫未动，护照显示属于一个莱恩的男人，一个信封已经被撕开，里面的东西已经被拿走，看样子这才是亚当真正的目标。根据亚当的信用卡消费记录，他已经购买了一张离开美国的机票。丹尼尔和贝拉马上赶到机场，终于将还没来得及逃走的亚当拦下，经过一番你追我赶，成功将亚当逮捕归案。亚当也是受雇于人，很快就交代了幕后黑手是臭名昭著的黑客哨兵。哨兵雇佣亚当做了这一切，亚当也没和哨兵见过面，双方全程通过一次性电话联系，然后通过陌生人送来了保险箱钥匙。亚当拿走了保险箱里的一个 U 盘，他也搞不清楚 U 盘里有什么。跟仓库里的同伙分开后，他已经按照哨兵的交代将 U 盘扔进了博物馆门口的垃圾桶。国安局的主管得知事关哨兵，马上赶到了 FBI 指挥中心。原来他们也一直拿这个哨兵没有办法，哨兵拥有全球最顶尖的黑客技术，可以肆意侵入每个机密部门系统，然后获取信息敲诈政府，每次都能得逞，累计得手已达千万美元。因为他将所有窃取的机密信息做了备份，警告政府一旦自己被捕，自己的朋友便会将这些备份公之于众，所以国安局一直不敢追捕哨兵。这个保险柜的主人莱恩应该就是哨兵的朋友，替哨兵保管着这个备份的 U 盘。前两天莱恩突然遭遇车祸死亡，虽然哨兵有钥匙，但是不是本人无法进入保险库，莱恩又没有亲人，按照法律他的银行遗留物品会被充公，这才导致哨兵如此着急雇佣劫匪拿回 U 盘。根据亚当交代，他把 U 盘扔进了博物馆门口的垃圾桶。指挥中心调取了监控，拍到了拿走 U 盘的男人。根据面部识别系统，丹尼尔和贝拉很快找到了这个男人，可是男人否认监控中的人是自己，并且有完美的不在场证明。这就奇怪了，难道监控也会出错？指挥中心马上逐帧分析监控画面，果然是哨兵侵入了监控系统，使用了换脸技术，成功将调查局引入了错误的方向。既然监控没用，联邦探员只好采取土方法，拿着监控录像中哨兵的衣着打扮截图，在博物馆附近咨询有没有人见过哨兵。果然问到一个卖热狗的摊主时，摊主非常肯定地认出了哨兵，哨兵是他的老顾客，摊主在这已经很多年，知道哨兵的住址。行动队马上出发，开启了他们的踹门模式。哨兵自认为自己身份隐藏得很好，却不料在一根热狗上面栽了跟头，在警犬的帮忙下，终于将藏在密室中的哨兵逮捕归案，并且在他的身上搜出了藏有大量国家机密的 U 盘。美剧中的安全屋这一次又出事了，杀手打倒了两名法警后，对准一个男人疯狂开枪，一个女人开车路过也被杀手连开几枪灭口。 FBI 很快赶到现场，据法警总局副局长保尔介绍，被杀的男人是他们的一个重要证人，本来是要出庭指控一个墨西哥大毒枭的。安全屋信息属于高度机密，不知道杀手是怎么找到这里。虽然很明显大毒枭有最大的嫌疑，但是目前毫无证据，现场子弹没有发现任何指纹。不过证据反映小组在案发现场发现了一张被水浸泡过的纸条，应该是杀手无意中掉下来的。见证科复原了纸条内容，这是一家餐厅的手写点餐小票。于是探员贝拉和丹尼
尔一起来到了这家餐厅。丹尼尔伪装成街头小混混，拿出一张和杀手点餐小票一模一样的内容的纸条，声称自己朋友今天没时间，让自己帮忙买这些食物。这服务员一看纸条上的清单，马上就知道是一个叫艾内斯特的男人点，看来杀手是这里的老熟客了。趁着服务员去给自己备餐，丹尼尔佯装接了个电话，声称自己有急事要走，又给外卖小哥一笔小费，让他帮自己把餐送给艾内斯特。看来这个杀手在这附近混得不错，连外卖小哥都对他非常熟悉。丹尼尔回到了车内，不一会外卖小哥拎着食物从餐厅走了出来，接下来就好办了，跟踪外卖小哥就能找到这个杀手，不一会就到了地方。小哥把餐递到了一个男人手上，看样子这就是自己要找的杀手。贝拉刚刚上前询问，这伙小混混一看是联邦探员，马上作鸟兽散，跑得比兔子还快。贝拉紧紧地追着杀手，两人来到了一个小巷子里，杀手还想掏枪射击，被赶来的丹尼尔正好撞上，成功将杀手带走。但是相比坐牢，看得出来杀手更害怕自己的背后雇主。不管丹尼尔如何审问，杀手都拒绝透露雇主的信息。不过他最后交代，是一个非常性感的女人出售给他的安全屋信息，他也不知道这个女人的身份信息等等。杀手这边刚刚抓捕，另一处的安全屋又出事了，这个女证人连同保护她的法警都被人杀死在安全屋中。据法警副局长保尔透露，这两起证人被杀事件毫无关联。贝拉意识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那就是证人保护清单已经泄露，这个女证人早已经开过庭，并且把一个黑帮老大送进了监狱，为了避免黑帮找他麻烦，这才把他加入了证人保护计划。根据已经入狱的黑帮老大交代，的确是他外面的手下干的，要让大家知道出卖别人的下场。为了给自己换取一个舒适的牢房，黑帮老大供出了消息的来源，又是那个非常性感的女人。不过这次黑帮老大知道这个女人的地址，丹尼尔和贝拉马上找到了这个女人，所有证人信息都是由他出售，不过他只是个中间人，女人的所有信息来源居然是他的情人法警副局长保尔。这也太可恶了，自己一边安排法警保护证人，一边又把安全屋信息高价出售牟利。正在大家准备全境追捕保尔的时候，保尔却又主动给贝拉打来电话，他已经到达了加拿大边境，手里还有60位证人信息，要 FBI 马上释放小情人，并且不许派人跟踪，否则就会将这些信息曝光。无奈之下，联邦调查局只好释放了小情人。小情人按照保尔的指示搭车来到了加拿大边境。这时保尔又发来信息，让他进入厕所，他已经为小情人准备了新手机，要他销毁现在的手机。小情人做完这一切后，一辆出租车抵达了他的身边，将他带到了一片边境的丛林，果然在这里见到了副局长保尔。可惜到最后只差一步，原来贝拉中途已经替换了小情人，保尔终究还是栽在了女人的手里。